最近天气真的变化超大，我身边一堆人都在感冒，你有感冒吗？今天有感冒的人就要立刻赶快看清楚，你到底要不要去看医生这件事。因为像我自己在家里啊，如果我感冒啊，我都是先吃成药。我只要一有喉咙痛，一有鼻子觉得好像有点鼻塞，我就开始吃成药了。这样子好像不太对哈。那感冒呢，到底会有哪些症状？我们来看一下。好。咳嗽咳不停，什么时候需要就医呢？好，咳嗽超过3个星期，咳嗽久，很久哎。对啊，阿诺有这样的情况过吗？我个人平常感冒有，但是我知道一个，就是我哥哥他小时候他咳嗽超过3个月，超级久。然后我妈妈就说他得了百日咳，我妈妈自己的，因为咳超过100天啊，咳超过100天就是百日咳吗？黄聪你时，咳嗽超过100天就是百日咳吗？是这样诊断的吗？我妈妈是这样诊断的，不知道。所以他在第101天就神奇就好了。没有，这超过100天就叫百日咳啊。不过百日咳是不是真的会咳很久啦？咳很久，那所谓的百日咳是感冒的症状吗？百日咳是这样子。它是一种细菌感染。对，怎么讲到这个话题就有人旁边有人好担心哦。常常我们聊什么疾病，那旁边人在觉得，就痒痒的，对，痒痒。咳嗽就觉得喉咙痒痒，也有。然后聊过敏性鼻炎就觉得鼻子痒痒，皮肤炎就痒，性病就不知道什么感觉。喂，好啦。百日咳是一种细菌，那它其实传染力还蛮强的。其实很多人都有得百日咳，可是他可能不知道自己得了。可是百日咳也是会传染，也是唾液。全世界的就是所有的人里面，只有我们儿科照顾的小婴儿得到百日咳是最危险的。因为他们会咳到发黑，咳到抽搐，咳到要进加护病房。我曾经咳到我的胸很痛，真的。对，因为我觉得咳嗽咳久了，你不觉得胸口这边很像快要撕裂伤那种感觉？可能你没有咳嗽的时候，看到昌明哥胸也很痛，也都在痛，但咳嗽的时候特别痛。所以我们现在有个百日咳疫苗，对不对？对，我们2个月打，4个月打，6个月打，1岁半打，然后小学前又打。那可是，在这个打的过程当中，我们被保护的就一直到小学大概3年级之前，几乎都被保护住了。对。但是在那之后，那个抗体就都没了嘛。那小学3年级在10岁嘛。对。所以你大概是15岁、20岁、25、30岁以上的这些人，其实他对百日咳都是抗体都不够，所以是可以互相传染的。但是，就如同我刚刚说，只有小婴儿得百日咳会特别严重，大人得百日咳就怎么最近一直。怎么一直咳不太会好？抽烟就以为自己是老人，这个抽烟咳；老人就觉得自己是老人咳；过敏就觉得自己是过敏咳。但没有人会想到说，原来你得的是百日咳这样。那我们怎么会知道我们有没有百日咳呢？通常是终于有一个医生他曾经看过我们的这个脱壳吧帅哥医生之后，他想说。人家都说医先压低少，怎么可以砸了我招牌呢？一个病人来看我，看了1个月，2个礼拜1个月还没好。对，然后他灵机一动灵光乍现，然后就帮他验一下。所以百日咳是可以验得出来的。可以验，但是很麻烦因为这个验是要通报的。所以那个验不是说实验室随便验，下个礼拜告诉你的。不是像流感一样，你马上验就可以出来。对，会有一个通报的流程。原来是这样。所以如果咳超过100日，就要赶快看医生了有可能是百日咳。但是这里还是要宣导一下，咳3个礼拜，我们大家应该要记得疾管署的口号。对，咳3周快验痰，你们有听过吗？快验痰，没有听过，我们怎么可能听过？还是中医跟西医不一样？不是，疾管署的广告做太烂了，都没有人听过。真的没听过。咳3周快验痰是在讲那个肺结核。肺结核更严重吧？肺结核更严重，对。所以是咳3周就要赶快去检验就对了。如果你今天是咳了3个礼拜，然后医生
生都还找不到原因，对百日咳也验了也没有，也没有。那这个时候医生要想会不会是这个肺结核，验一下啊，因为我们台湾正在往先进国家的路上走啊，对，我们希望我们肺结核能够从我们台湾根除啊，对，所以我们现在就是一个也不能放过，就是通通都要揪出来。哦，了解。因为我们门诊中也会接到一些咳很久，然后他去西医看了以后，发现有结核菌，结核菌，对，真的还是会流出来到外面，对，所以这种要特别小心。如果真的咳很久的，赶快去验一下。那咳嗽中医是可以医治的吗？因为我们中医讲，怎么会这样问呢？对啊，没礼貌。哎呦，咳嗽中医可以医治，对不对？对，金句排路。中医看咳嗽，我们讲五脏六腑皆令人咳，对，不是只有感冒一件事而已。像有些人可能气急攻心，也会想要咳嗽，那就跟心有关系。气急攻心就是太生，昌明哥惹你太生气的时候。哎呦，我每次看武侠片，很多武侠片在吵架的时候，他就这样，然后就吐血了。对对对，你的手帕一定要先沾好番茄酱，是不是？吐血就是肺结核的啦，差不多了。像以前那个谁林黛玉啊，对，后来研究发现她也是肺结核，林黛玉跟肺结核越来越瘦啊，然后咳血啊，对，哦，原来是这样。为什么讲说疑心加底少？因为原因真的太多，不会只有感冒一个。了解，懂了。好，所以咳嗽长时间真的一定要去看医生。但如果超过3个月，要注意什么呢？其实如果3个星期。如果你要先去判断嘛，你一开始是不是有感冒的症状？对。如果感冒一开始先发烧、流鼻水、喉咙痛，然后咳嗽，然后就咳了3个礼拜。对。那当然可能跟感冒就会比较有关系嘛。对。那如果一开始都没有这些症状，那就要看是不是其他的原因了。所以还是先去抓到最源头的原因在哪里。对，没错。但超过3个礼拜，第一步还是先看医生。还是先看医生，嘿，比较安全啦。好，接下来第2个，晚上特别想咳嗽，而且有痰。这个应该是老人家比较多，是不是？我老公好像也蛮常这样。也没，我也会啊。晚上的时候，对，我晚上。可是那个痰，有的时候他也没有特别写痰的颜色，因为有的时候我就是可能鼻涕倒流啊，或者是有鼻窦炎的时候，我晚上就是咳嗽就会特别的严重，因为鼻涕会这样往后流到，然后就会刺激我的喉咙。对，所以晚上就会特别响。可是如果是鼻窦炎，就已经是感冒的症状了，对不对，黄医师？鼻窦炎是这样，就是你感冒过后，那个细菌呢，趁你感冒的时候就跑出来了。啊，东逛逛西逛逛，不知道去哪里可以繁衍下一代，就跑到你的鼻窦腔。哦，是这样子。因为鼻窦腔是个空腔嘛。你跟他好了解，好熟悉哦。我常常跟他打电话，我跟他说，你还是赶快回家死一死吧，不要一直跑出来。也对。那他跑到鼻腔这个2个空腔之后，我们的因为这个只要有空腔，血液就不容易，这个白血球就不容易打到他。他就哇，我终于找到一个没有警察的地方，就在我鼻窦，其实就在我们这个眼窝，这个眼窝下面鼻梁左右的2侧。大家其实敲一敲可能会有感觉。骨头的地方吗？对，骨头里面。有的时候胀到这边会压会痛。是。对。那个就是真正的鼻窦炎。哦，那是真正的鼻窦炎。那洗鼻子是不是有用？洗鼻子就是治标啦。那最后有2招嘛，一招就是看你自己抵抗力能不能把它清除掉。对。那另外一招就是实在受不了了，我们就用抗生素。但不要把这2件事情，就是看到鼻窦炎就一定要用抗生素，其实是可以等一等。等什么呢？就等你自己抵抗力，看能不能先把它清除掉，我们就可以省掉用抗生素的时机。但是这个晚上特别想咳嗽，然后像阿诺又这么年轻，其实是可以发生的。最常见，我们儿科最常见就是气喘啊。气喘。气喘的小朋友不见得一定要喘，不用，他只要晚上每天都是晚上咳有痰。可是气喘也会有痰吗？气喘会有痰。气喘也会有痰，那如果是过敏，是不是也会有这样的症状？气喘就是过敏。气喘就是过敏。了解。好，所以也要特别注意。不过这个还要注意一种你如看你咳嗽的时间点，对，你说一躺下去要睡觉的时候就开始咳嗽，觉得喉咙痒痒有痰，对，这种有一部分是胃食道逆流。这样子也会胃食道逆流。因为有时候你可能吃完晚餐没多久，或者吃点宵夜，然后躺着睡觉嘛，食道变平的，它就胃酸就慢慢流到你的喉咙这边刺激你，就会想要咳嗽。就会想要咳嗽。那另外一种是可能在凌晨的3点到5点想要咳嗽，对，那时候中医讲说要走到肺经，尤其是那种体弱多病、气比较虚的人，对，或者说你可能走路就会喘，那种气比较虚的人，到那个时候呢，肺气虚就会特别想要咳嗽，这也是另一种类型。所以气虚也会这样子。也会。好，所以也可以用中医来调理一下哈。好，接下来第3点，整天不定时的想咳嗽，而且有痰。
黄医师，这也是感冒的症状吗？这个如果是小孩的话，对，因为只要看到有痰，对，我通常都还是会想这个气喘，小孩啦，还是气喘。那大人就比较麻烦了。大人有一种病叫做慢性肺阻塞病就是 COPD 啦现在也是一样器官阻塞，是老化的一种，老化的一种，抽烟的烟枪。其实慢性肺阻塞跟气喘根本其实应该是类似的，只是气喘会越来越好，慢性肺阻塞不会好，你只能维持它现状，不要再恶化这样子。因为它就是可能长期抽烟啊，或者是其他的长期发炎就是一辈子累积的那些发炎的问题，造成它的气管越来越这个萎缩功能变得不好，功能变弱，那就排痰啊什么都功能都变差，对，比较容易感染，就是慢性肺阻塞病。这个就是老人就不见得太老，就是成年人以后就是我们就可能会考虑这种慢性肺阻塞，或者是慢性气管炎的都可以了哈。那小孩呢？当然他还年轻嘛，不太可能肺就那么烂，所以就是先想过敏气喘。可是痰有没有分颜色啊？就是感冒的痰应该会有分颜色。对啊，是不是只要透明的，其实就还不需要马上去看医生啊？对，还是就说只要有痰就应该要去？对，其实这个观念很好，就是透明的痰大部分表示你还没有细菌跑来捣蛋啦。对，不管你是刚刚讲慢性肺阻塞，还是说气喘，只要你没有细菌在这边作怪，你咳出来痰大家都是透明的。那如果开始有什么黄啊、绿的表示有细菌在一起跟你捣蛋到底是先这个细菌感染然后才气喘，还是先气喘再气菌感染不重要了，反正就是两个目前正在一起做。那对，所以我们每次去看医生的时候，医生都会问我们说，你的痰是透明的还是黄色或绿色的，对不对？从这样去判断。好，接下来第4个，一说话就容易咳嗽，但是没有痰，这样子这不用，就是少讲点话嘛。对呀，不要讲那么多话讲太多，喉咙不舒服，喉咙干。对，这个也会有感冒，也会有这样的症状吗？急性感冒的时候会，大家应该都有经验。急性感冒的时候就是真的是痒痒的吧，是有点干痒的感觉。对，然后一说话就很受不了这样子。了解。但是如果是一般，如果说这个不是感冒时期，然后就有这样的症状，这有可能是什么呢？我们儿科很少。儿科很少，对，那个中医很多啊，其实不多啊，但是这个东西你可以去考虑说是不是季节的关系，对，因为我们讲秋天属燥嘛，干燥的燥，那肺，秋天又走到肺这边嘛，所以肺很容易燥，变得干燥，一燥就会想要咳嗽，因为肺很需要湿润、滋润，对，有可能是那个会不会是喉咙发炎的症状导致他咳嗽？对不对？刚才讲的慢性咽喉炎都会发炎咳嗽都会发炎。好，接下来第5个，没有特定的时间咳，但是没有痰，这应该只是喉咙偶尔痒而已吧？是不是这样？因为没有特定时间。这个我们儿童有一个特别的病，叫做真的吗？对，就是人家叫做妥瑞氏症，但是我觉得不要讲的那么严重，我们叫轻度的妥瑞，或者叫做不自主抽动症。那不自主抽动症有动作的，也有声音的。动作就是什么眨眼啊、歪嘴啊，声音的就是有的小孩就会以咳嗽表现，他们的咳嗽会很夸张，然后你要怎么分辨他是这种轻度的妥瑞的咳？就是旁边的人被他搞得很生气。为什么？一般人咳嗽我们会很心疼嘛，哎呀你生病了，多休息啊，多喝热水啊。然后这种轻度妥瑞的咳，就是会把旁边搞得很火，就是你可以 ，Can you stop？ 他是不是一直这样？对，而且他那个咳嗽，他会比你这个有些是轻的，就这种还可以接受，只是说你在干嘛？那也有那种真的假的？就是同学都不能上课，你知道？我懂。所以这种轻度的妥瑞，或者是真正的妥瑞或者是不自主抽动，这是程度之分了。我们大概就是从问诊，它有一个特色，睡着就没了，睡着就没了，他大脑一休息就没了。了解，所以这有可能是家族性的遗传吗？家族性有，但是最重要的还是我自己都抓3件事。第一个就是你先把你过敏控制好，因为过敏的人跟妥瑞会有点在一起。会有点在一起。第二个就是不要再吃垃圾食物了。很多的我的病人只要
说你今天开始执行，不要再吃色素、香精，然后不要吃垃圾食物，他2个礼拜生意就变很少了。真的哦，可是小朋友好难哦。反正你的小孩没这个问题的时候，你就不会有这种非得这样做。对。但是我刚刚讲那些妈妈都快烦死了，听到我说不要再吃零食，她咳嗽会改善，都每个都照做，戒掉，会很毛的，就是一个小孩在旁边一直很烦。第三个就是压力。压力有些恶性循环，小朋友妈妈就骂他，对，停，小孩是可以停的哦，对。然后你他憋住，对他憋住，然后你等他做别的事，他就开始就然后他就骂他嘛，对，一直凶他嘛，而且说你干嘛这样，所以那个小孩就压力越来越大，然后就声音就越来越多，所以这个就有点恶性循环。了解，所以这样的状况就要赶快去找医生了。对，找医生的话，我们先朝这3个方向做。好，那非不得已才用药。用药就是说我们已经都这样做了，对，然后你时间拖得超过半年了，然后同学你的人际关系已经出问题了，对，大概。后来我现在发现真的吃垃圾食物很糟哎，对，我们会不会也是这样？我刚刚才吃完垃圾食物走进来，真的，难怪我觉得你好像有一点心虚的感觉。我发现阿诺有妥瑞的症状是这个。不自主的抽动，对吗？有吗？那个是也算吗？觉得自己很美，那不是妥瑞。搞错了。刚刚黄医师讲的这个啊，刚好前半年的时间，我女儿也是这个样子。真的哦。但她一开始是因为感冒，感冒到后期有点咳嗽，对。可是大概1个礼拜以后，她就变成说每天早上起床就习惯要去清喉咙。对。因为她是个很有自己的意见的人，叫他吃药，西药、中药都不吃，对，像他最近又感冒了，他也都不吃药，自己喝水，自己休息，到后面就好了。但那一次就比较严重一点点，所以后面拖个一个尾巴，对，就导致到后面每天早上一起床就习惯一直在清，对，所以很多小孩呢到最后变成习惯的动作了。像最近我有个病人也是这个样子，他习惯。要吸一下鼻子里面的东西，但他都已经很久，感冒都好很久了，所以他已经习惯那个动作。那以我们来看，有些人刚来的时候真的会有点风寒还残留在体内，那时候把风寒都清干净了，他这个动作还在，我就跟他的家长说，这个有时候你可能要跟他讲一下，对，但不能不能骂他，因为一骂他压力会更大，会更想要弄，对，然后就稍微去诱导他一下，可能提醒他一下不要再弄了，对，后面后面就会好。像刚刚你们讲，我突然想到，我儿子之前也有一阵子，他每天都在清喉咙，都在。我说你到底是怎么了？我真的快要被他弄到爆炸。我说你很烦哎，我说这是老人才会有的症状，你怎么现在那么小就会有？所以我们要从这方面去着手。哦，了解，原来是这样，所以妈妈要小心啦。哈，OK， 好，接下来第6个，容易突然急咳，而且会胸闷，这样的状况是不是因为有异物呢？才会突然的急咳啊，有可能是比如说灰尘跑进去，对，那个是另当别论，就是你可能吸到一个比较脏的空气，对，或者说别人可能在炒洋葱啊，炒什么呛蒜到，头，突然急咳，对，那个你大概都抓得到原因，对，那有一些抓不到的呢，就像我们讲5脏6腑皆令人渴，对，肝气的部分，肝气我们讲肝气就情绪压力，对，有时候你情绪一来的时候就突然想要咳嗽，情绪一来会突然想要咳嗽哦，或者说你那一阵子可能像刚讲压力比较大，想要遇到期中考、期末考之前，就会特别想要咳嗽，想要清喉咙。对。那为什么会讲到肝气呢？因为肝经不邪热嘛，所以特别容易有胸闷的感觉。对。肝气郁结的。对，所以那种情绪压力大的人，或者那种个性比较内敛啊，比较不会讲出来的，很容易会有这种情况会发生。哇。对，我要提醒一个了哈。最近我看了一个研究哈，他是一个英国的医生，他去访问他的病人。那他就提醒一件事，就是如果你们家的老人家是同时有糖尿病，对，同时又有心脏病，对，那么你知道糖尿病如果控制不好，他的神经会变得麻痹嘛，顿顿的嘛，就是说踢到东西没感觉，踩到阿嬤你那有没有感觉？对，他突然发现，其实这些人的心脏的神经也会变得顿顿的，所以糖尿病合并心脏病的人，他心脏病发的时候。他不太痛，他不知道那叫做痛，他只觉得闷闷的，然后就一直咳嗽，很严重哎，然后就一直咳嗽，所以他就特别写了这个报道，提醒这些内科医生说，你要跟你的病人讲，你又有糖尿病，又有心脏病的风险，你不要以为你发作的时候是心脏会痛，你可能不会痛。
你只因为他是觉得没有知觉对，因了为他的那神经很钝，哦你可能就是闷，然后一直咳嗽，你就要想到你是心脏病发，你该吞的那个吞要吞啊，该叫救护车要叫，不要等到都已经是昏了，然后还不知道自己心脏病发。对，所以黄医师在提醒大家，如果心脏有问题的哈，你可能自己要合并糖尿病要自我检测一下，然后不然这好危险哦。他就是会咳啊，会咳嘛，他就觉得胸闷，然后咳，可是他不知道自己心脏病发，所以他就去访问那些后来被救回来的人，就说为什么当时你没有叫救护车？他说我的感觉不觉得痛，对，我不觉得痛，我觉得闷，然后一直咳嗽，我不晓得我心脏病发，所以他就访问了很多这一类的，都是糖尿病控制不好，然后心脏有问题的，然后他就说大家以后不能只说啊，你那个心脏病发的时候你会觉得痛啊，痛到肩膀，他说这些人根本没感觉。哇，所以很严重哎，要小心哦。OK， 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例如说早上起床的胃食道逆流也会让我一直咳哎，陈医师，这怎么办？早上也会胃食道逆流吗？有些会啊，有些你在睡觉的时候那些痰，然后那些胃液就慢慢跑到你的喉咙这边刺激。真的，我一直以为是吃完东西马上躺下才会胃食道逆流。也会，当你胃不好或是你喷门关比较没那么紧的时候，它就会悄悄的流上来了。哦。其实这个时候呢，你早上一起床的时候，赶快喝一杯温开水，把那些胃液稍微清一下，对，应该就比较不会那么刺激了。这样就会比较减缓一点。但胃的问题要去处理啊。对。不是说这样就好了嘛。对呀，还是要看医生啊。该关的门要关好。对呀。门没有关好，要请那个锁匠赶快来弄好，是不是？好，接下来有人说吸鼻子，我觉得还好，因为鼻毛跟气管是两个大关卡。他说吸鼻子应该是这样。哦，就是把那个鼻涕吸到嘴。像那个江小美说，吸鼻子会不会把细菌吃进去？他在帮他回答。了解。哎呦，大家都很厉害哦。看帅哥医生，大家都可以变医生的哈，蛮厉害的。的确，这个是可以提醒大家，因为很多人都跟小朋友讲说，你那个有痰，不要吞下去，要吐出来。对啊，你吞下去的话，就会2次感染。对我老公也是这样说啊，真的吗？他这么无知吗？他说你痰不能吞下去，他真的很无知哎。他说你痰要退出来，不然那个痰其实很脏。不要闹了，进到胃酸都死光了，死光了。可是之前他们就说，就是比如说像我们鼻涕那些，它有细菌，那比如说我们喉咙比较干的时候，可能那个黏膜就会有点破损。那我们这样子让那个细菌经过的时候，就很容易感冒。有医生这样跟我说过。其实这个是不对的。真的吗？不对的。那医生姓侯吗？没有啦，这个是不对的。对的。其实你吐出来哈，当然你吐在自己的干净的卫生纸，然后丢掉，这我们都没有问题。但是你如果吐出来，然后你手部卫生没做好，你等于是传播给其他人。现在台湾不再有人吐地上了，比较少了。对啊，比较少。但是你的手如果没有洗干净，你就把这些病菌传给别人。你好，你好。没错。所以虽然吞下去，有些人是觉得有点恶心，那你就要找一个干净的卫生纸把它吐掉。了解。好。